走吧，爸，回家了。叽叽叫叫。你没有按。我来按。一楼。关门。没关系，妹妹也可以按，妹妹也可以按，妹妹也可以按。为什么妹妹不可以按？妹妹也要按呢、给妹妹按一下嘛。回家了，刚刚已经去过大安啦。刚刚已经去过了。大安已经去玩了。我们已经去过啦。刚刚有去了哎。